真是很感动，还看到很多人在掉眼泪。但是从藏人角度，我们觉得一个人去世，他会有来世，没有必要那么很难受，主要是去祈祷或者这样。但是看到大家这样像对待亲人一样，真是非常的感恩。当然，西藏人是相信前世后世，所以比如说像08年拉萨事件，很多西藏人跑到街上说，我们就是58年被你们杀掉的那些人，我们回来了。像我是坚信，我肯定是58年被杀掉的。我父亲经常这么说我脾气很暴，不知道58年在什么样的战场上，在愤怒中死掉的。他觉得我很可怜，可怜是因为我死了都是抱着那种仇恨和愤怒。他不是说我死了可怜，而是说我临死的时候还是怀着仇恨，所以转世回来变成人的时候，我的脾气还这么坏。所以说，从这样的角度来讲，吉米诺布他也是一个西藏人，他在尽他自己的力。而且我们也曾经看到有一次是一个西班牙的一个人，他在佛朗哥时代，他被判死刑。那么问他感想，他说：“我不过是步我前人的后尘而已，很多人都死了，我不过是步他们的后尘而已。”所以说，吉米诺布也好，还或者是其他很多西藏人，他们都是步前人的后尘，因为西藏人已经有120多万人死掉，而且时时刻刻都有，现在还有几千人在监狱里面，他们也时时刻刻都在受苦，而且现在很多人也都被暗杀。所以说，从西藏人的角度，我们知道米拉日巴他去修法的时候，他曾经说：“我的修法跟其他人修法不一样，我的身上背着父亲的冤魂，还有妈妈的苦和他的命。”所以我们西藏人是这样，所以痛苦也好，或者那些都是没有意义的。我们要做的只有一件事情，就是把事情做完。就像我们上一世被打死，这一世过来继续做，今生不幸，下一次继续做。总之，让西藏恢复自由，让我们的宗教传承下去，让我们的文化传承下去，这是吉米诺布和他的父亲或是无数的西藏人的愿望。如果做不到这些，其他的任何东西都是没有任何意义的。这是我想说的。谢谢大家。今天是不是应该是我站这边的？因为今天是特别是感动我们西藏人的英雄，未来的英雄，我们大家现在要开始了。他给我的路，我们因为那天我们最后四大路你们绕完了去吃饭的时候，我心里面很感动，因为我从来没有见过吉米诺布。我家的还特别仁波切，吉米诺布仁波切，为什么呢？一个很特别的一个人。第一天我桃园见面的时候，我从来没有见过吉米诺布，名字都没有听过，就是一个，其实刚开始看的时候，一个大家都看不出来西藏人是皮肤黑黑，好人坏人。慢慢人接触的时候，真的是知道西藏人是吉米诺布仁波切，是我们真的是一个感动的人，年轻的人们。以前呢，很多不用感动的人，很老人很多的人。现在为了年轻的人们，第二代的我们的人很少，像这样子。为什么这样子呢？他那天最后我们四大路吃饭的时候，他特别我说谢谢他，你是真的是。最后我讲去，大家给我麦克风，给我一句话说，给我说一下，为什么呢？我会大家的面前，我不可能会讲这样子，我是一个害羞的人。其实为了西藏的独立的，我会做什么都会做得到，知道吗？就是我会不要，我们有些人呢，就是要为了位置，要什么都做，什么都要钱。我们不是，我不要位置，我要西藏独立，我不要名，我不要靠那些的吃饭。很多人都会这样子，其实我们不要，我什么都不要，我要西藏独立。今天不是讲应该这种的话，其实因为我特别的讲吉米诺布那天看到我真的是很感动，感动不止啊。他当天死掉的时候，我从来没有睡过5点起来过。
我就无聊去吃早餐。我从来没有去过，女朋友一起我们去吃早餐，一看就报纸，看到马上看完了。我也从来没有看过这样子完整报纸全部都打开，我一个字都看不懂。我为什么看？我看图片，看他的马上拍完了就马上就一个看到西藏的报纸，一个拿照片打来拉玛的。我说马上女朋友什么事？这个问了，马上旁边我女朋友大家一起吃早餐了，还没有吃开始了，就女朋友说45岁一个鸡面萝卜车子撞死掉，当场我就吃不下那个早餐，我就马上回去点灯，还没有确定他是不是这样子。我6点就打电话给谁西藏人呢？没有办法，回去还是怀疑。回去晚上怀疑，点灯有灯早灯，大概差不多那个西藏的圈别，他是我们的会长，年轻人，我马上打给他，圈别我报纸上面看到是不是这样子？他说是。哇，他真的是特别，就让我知道那个报纸，我从来没有吃早餐5点去吃过的，就是那么缘分。大家不是你们，大家都为了这样子感动所有的人，西藏的人、台湾人，他是让感动这样子的人。我们西藏人会说话，好人不会留着，坏人只打枪了不会死了，就是一样这样子。好人的话年轻就走了，我们为了是大家我们要做这个事情了，拜托谢谢了，拜托谢谢。我们为了每年都要走台湾到高雄，就是这个萝卜的经验，我们一定要做得到。那个日子一样哦，一样的日子，一样的时间，就是一定要做得到。你们不会走，我一个人会走，没有关系，这个是我的经验，我一定会他让我就是做的感动，就是我因为这次我没有办法去，就是缘分，他就是一定会让我这样子的感动者。他一个是菩萨。吉面罗波仁波切，我特别那天四大路有教过，哇，吉面大家都吓一跳。他为什么说吉面罗波仁波切？他就是一个像仁波切一样，一定会转世回来。我们大家，因为西藏人会要求，就是会说，去阿弥陀佛会要唵嘛呢叭咪吽，我要上去说唵嘛呢叭咪吽。西藏人会说嘛呢吽，其实他不是这样子，我们还是西藏人的路走。吉面罗波仁波切对外经济行动写话说唵嘛呢叭咪吽，唵嘛呢叭咪吽，唵嘛呢叭咪吽。好，谢谢。